哎，学长，你确定认出学长已经结束训练，对吧？我刚跟他联系过，已经结束训练了。 四三三八三二七九，谢谢。啊。这什么破密码？圆周率小数点后二十三到三十位。 的箱子装什么锁呀？我不想总是收到莫名其妙的东西，所以上锁了。你人气挺高的嘛？你怎么来了？嗯，嗯有话当面说。 起，什么对不起？我不该朝你发那么大的火。不管你是不是真的喜欢我，我们以后还是做普通同学吧。昨晚既然是普通同学，就把那个吻忘了吧。当时只是产生了一种类似于多巴胺的东西，没有别的情愫。 不是恋爱，也不是戏弄。你的初吻还在，那就按你所希望的步骤操作吧。迟早有一天，你会喜欢我。 任初学长，你好棒啊！请原谅我当时的有眼无珠。我不想做什么普通同学，我能做你女朋友吗？给个机会吧，拜托了。自由泳的姿势帅气标准，卢婉婉没怎么看过游泳，一定能迷到的。 楚，饼干来了。啊、哦，同学，你找我？我不好意思，我认错人了。嗯、谁让你脱衣服的？别乱看，十二不一。 那几个男的有那么好看吗？嗯，好不好看是其次，主要是我热爱科学，最近我在研究人体肌肉，哎，职业病没办法。有两个男的，腹部肌肉还不错。研究我的。 标准，啊、我好怕。光看是不是还不够？试试手感。啊、怎么样？我的腹部肌肉还可以吧？以后想看直接找我。够了，够了，够了。你要的饼干，按照要求做的，无糖。 口感好，谢谢。我送你出去。他们在干嘛？他们害羞，保护一下。运动员会害羞？ 好了，安全了。来冲、嗯！有事？<是>三百块钱饼安全。罗婉，你怎么来平大了？ 新模型，但是新模型太贵了，我就拜托师兄帮我找了一位平大的师姐，低价卖我了。你就这么推回去啊？平大和青耀的直线距离三十五公里。公交车估计是不让上了，打车太贵了，要一百多。正好顺路，我送你。真的？请我吃饭。行啊，吃什么都可以吧。走吧。 谢谢，谢谢，学长，你来平大是为了保研的事儿吗？是，终于决定了。什么叫终于决定了？你希望我早点决定吗？你们这一届的不应该都希望吗？哼，反正你这种学霸是不会理解。 学渣才心入学的痛苦的。你一直犹豫不定，教授就会一直给你留名额。比你成绩差的人，就很可能考不上。我已经决定了，不会浪费名额。嗯，骄傲的学霸终于能体会到普通学渣的艰辛了。不过你早点去平他是好事。你怎么知道我一定会去平他？ 我用脚趾头想都知道，平大有个计算机方向的教授，全国闻名。就像“嗯，海阔凭鱼跃，天高任鸟飞”，最好的学生就值得最好的老师。你的脚趾头真智能。嗯。 副驾座，我得扶着他，万一摔骨折了呢？有安全带。万一勒骨折了呢？我包里有衣服，给他穿上，就不会骨折了。你干嘛非要让他去前面坐啊？他有没有碍着你什么事儿？那你能不能把他的手从我的大腿上拿开？嗯 你不会有生理反应吧，卢婉婉？你不怕同框飞吻了？哼哼，现在流行的是嗑校花和校草的 CP，没我什么事儿、啊、了。而且现在这么晚了，人少，肯定没人认识我。卢婉婉，<laughs> 不会吧？ 师兄，你这是要过年啊？给王新宇准备烛光晚餐。嗯，我帮你拿。谢谢。回寝室？放实验室吧。你帮你师兄吧，我帮你送回寝室去，放在宿管阿姨那 谢谢师兄的介绍，内膜性很新，而且很便宜。不用那么客气，我也是听说那个同学也是个学渣，买来应该没怎么用，留下也没什么用。师兄，那个词儿也可以不说的。你和任初平大遇见的？嗯，啊，我跟他只是普通同学，没什么关系的。任初跟我解释过了，不用紧张。 我看他和一位教授在一起，应该是在聊入学的事儿。入学，人初选了本校，嗯、应该是跟邹教授道别的。什么？他脑子进水了？邹教授不是最好的吗？他为什么不选最好的？有时候最好的未必是最适合自己的。早知道我就悠着点说话了。你希望我早点决定吗？嗯，反正你们这些学霸是不会理解。 学渣踩线入学的痛苦，我已经决定了，不会浪费名额。他怎么不跟我解释呢？或许你对人初有什么误解，总带着偏见看他。我能有什么偏见？全校同学都知道他是个学习好的恶霸，总带着王之蔑视的属性，对人爱答不理的。 嗯，其实仔细想想，他人还不错，帮我搬模型回来，之前也帮了我不少忙，还帮我学习了静脉穿刺，手都被扎成那样了，我还叫人家恶霸，太没良心了。好了，你要是觉得不好意思，不如周五去看他的比赛，给游泳队加油。比赛？嗯。那他的手？ 我去，实在抱歉，关爱学姐，我周五有事儿，我们下次再约吧，一定请你吃饭。走吧。走<坐>、嗯。人气也太火爆了吧？要是我烘焙社有一半的人气就好了。 不好意思啊，没约上。师兄让我来看比赛，没关系。<laughs> 我还担心你会无聊呢，没想到你也来了。比赛马上开始了，先坐好吧。 恭喜学长，小学妹终于开窍，好好表现。 那扫地僧大叔说，有一批新的材料，你要不要？什么材料？哪一颗？病理学实验绝对一手啊！我拍照给你看。叔怎么没告诉我呢？来一份来一份，感觉期末及格分嘛！出息！ 学长，恭喜你又夺冠了！你怎么没给我加油？啊，本来想加来着，但你太快了，我就回个消息，比赛就结束了，我都没看到、啊。五十米是有点快，下次你来看四百米的。学长，四百米是蝶泳还是自由泳啊？哎呦，学长！ 你也太厉害了！我还担心你胳膊上的伤口会影响比赛成绩，结果没想到快破纪录了都。呃，先走了啊。你胳膊没事吧？对不起，我不知道你有比赛。你怎么能让学长受伤呢？万一影响了比赛怎么办？ 我没想到、啊，这是我和卢婉婉之间的事，与你无关。学长，我也是好意，是他说他跟你不熟的，熟的，我们是朋友。那、嗯、这些小饼干你先拿着，回头我给你做正儿八经的甜品。我有正儿八经的东西要给你。什么呀？ 上次陪孟希白给王希宇买礼物，顺手多买了只兔子。兔子，那可是实验室一霸，你们居然真的拿兔子做实验，太残忍了！不是的，你要不要先走？我，学长，我们走。我 卢婉婉，你故意整我！即便最高的山，也不比最深的山谷更靠近天空；即便最傲慢的人，也会有放下傲慢、为一个人执着的时刻。哎，哥们儿，这还抓不到，咱就别抓了吧。 你这都够买一台娃娃机了，我还要再试试。行吧，你加油吧。偏见无所不在，被目光限制，被经验束缚，被他人绑架，以至于看不见一个人真正的模样，看不见一颗心的形状。听说兔子适合练习扎针，本来想送你一只真兔子。 奈何宿舍不让养，就把它送给你了。希望你看到这只毛绒兔子，就能想到真兔子，从而想到扎针，想到好好学习，想到当一名好医生。